西关大宅门，这是被保留下来的一个大宅门的门洞。这边有更多的这种糕点或者早餐啊。从这座新建的小桥走过去呢，对面就是越剧博物馆，里边是一个非常美的园林。我们来看看四周的环境。刚刚我就是走在上面的连廊，这个建筑物还是挺恢宏的，这个舞台也是金碧辉煌。这里讲的是广州的戏院京西啊。对面画了一些壁画还可以，恒源街道呈现的都是以前的老街区的这种饮食啊、手工艺啊等等的这种面貌。好，我们顺着龙兴西路继续往南走。这边的街铺呢，还都是一些传统的商店啊。断码的这种鞋子。恒源北街啊。这边呢就是西关地区，这个巷子里面呢很多都是号称西关大屋的房子，其实就是连体型的房子，国外叫 townhouse， 大概就这种房子。那有钱人家呢就占地就广一些，一般人家呢占地就小一些，但是都有自己的门洞，3层楼这么上去。有些里面还有天井，还有厢房。那我觉得跟上海的10公寓房子应该异曲同工。大家烧鹅店、竹升面，这是传统的西关或者说本地人的食物啊。西关大宅门，这是被保留下来的一个大宅门的门洞，这种躺门。这边有介绍，龙津西路骑楼建筑啊。这个是很大的一片宅院，应该以前都是私人的建筑啊。那这边就是恒源正街了。这风小店吧，应该味道还是比较正宗的，看上去有点简陋。当地人应该是非常离不开这样的生活环境和各种各样的小店的。就我们作为路过的，就是看一看，看看稀奇，然后呢也想象一下
本地人他们生活的这种场景。这又是一个凉茶铺，第二瓶半价，是蛮会做生意的。这边也有一些药房，普通的药呢都可以在社区里面买到。这边也挺漂亮的，做了一个门洞。全都是一些普通人的生活场景，挺好的。这是一家卖鞋的小铺头。正如大家看到的，今天天气很好，阳光灿烂，但是唯一的问题呢就是有点热，我走着已经出汗。右边呢490米如意坊站，是如意坊的隧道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通。好，看着绿灯，我走到马路对面。这边已经来到了多宝路上了。这边有更多的这种糕点或者早餐这种这样的卖当地制品的市头。生活超市，你看这些菜都是从这边卖的。这个就是广州的旧的街区，满满的生活的这种烟火气。这个是一家饮茶店吗？以前曾经在西班牙还有意大利的街头逛过，你逛到那种也是有着古老传统城市的小街小巷里面，也是到处的水果摊、蔬菜店、蔬菜摊还有各种各样的小摊子。当然最多的就是咖啡店，就跟这个应该差不多吧，虽然风格不太一样，生活水平可能也不一样，但是呈现出来的生活情绪状态是差不多的。这种超市就是还有吆喝和那个叫卖。这边是水果店，各种水果应有尽有。还有卖海鲜水产的商店，当然少不了烧腊店。我记得我们还到这边来买白切鸡这个烧腊等等。当然普通的社区有一个银行金融机构。还有摆着很多的地摊。现在呢，我打算横过多宝路，那边呢有一个牌坊，
穿进去呢，就是永庆坊的社区。但我知道这边呢都在进行施工，重新维修，但是路应该是可以走得通的。就是这个多宝古坊。好，现在呢，我就准备从这边走进永庆坊旅游区。这边其实也是西关的传统的街区啊，有一条荔枝湾河流经这片社区，所以就会有很多的桥梁，很有生活的情趣。关键是保留着很多民间的房子。你看，第一间就是宝庆大押旧址，一边呢都在置换啊，把以前已经残旧的比较厉害的房子置换出来，进行一些修复。这边还有个画社，义林画社，河第7故居。从这座新建的小桥走过去呢，对面就是粤剧博物馆，里边是一个非常美的园林。看看从这个桥上是不是可以进到这个博物馆里面去。我们先来望一望，这条就是荔枝湾村。这个地方呢就是粤剧艺术博物馆，非常漂亮。前面还有一个石的牌坊，云山粤韵。里面应该可以走进去的吧？听到粤剧的锣鼓声了。哇，这个很美吧？城市中新建的一个仿古的园林。光阳粤剧团有人在一个水榭舞台上唱粤剧。虽然我也听不大懂，但是还是欣赏这种民间的艺术。舞台上有人唱啊，这边这个才是水榭，就它在这个清水的船靠下面有金观赏。这个圆形的走廊也很美的。这个墙壁啊做的蛮有艺术性的，而且很有意思的是，这个地方做了一个亭子，这个亭子呢完全是西洋式的，这就是岭南文化，它兼蓄各种国内外的文化吧。到了这边呢，就是广东式的这种，应该怎么说，假山啊。一些当地取材的一些石头吧。好，看看这边应该可以走下去。继续找同学。之前呢，我进到这个粤剧艺术博物馆里面去过，所以今天呢，我就直接走到外面来了。
你看，这就是永庆坊的街区了。虽然边上还残留着一些老房子，但是也尽可能把这些低矮的以前的民居呢进行了一些改造，开设了不少的店铺。这有个以前的小车，换了很多的东西，有意思。我在广州没空想你啊，现在开一家小店也是要有一些艺术的氛围。这边电子杨柳树还不错。这里有座桥叫抱月桥，不知道这座桥以前有没有啊？反正看材料应该是新建的。这边呢就有这个石头牌坊，云山月韵啊，专门为这个粤剧艺术博物馆建的。刚刚我就是从这个桥走过来的，叫叠月桥。这里是出口，但不知道能不能进。可以进去吗？这里可以的哈。从这边呢，就又一次进到了粤剧博物馆里面了。既然可以进，我们就到这边来逛逛嘛，更加近距离的来看看这个园林，我觉得也挺好的。刚刚我就是在上面看到这个人在唱粤剧，现在我就离得更近一点。虽然我听不懂啊，但是我觉得唱的应该蛮有水平的，否则也不能到这样的大台子上来唱。我们来看看四周的环境。刚刚我就是走在上面的连廊，这个建筑物还是挺恢宏的，这个舞台也是金碧辉煌。这个地方呢是一个大家可以听粤剧，坐在那边的一个清水平台。挺美的。从这边呢是去往展厅的区域，我们走到展厅的区域，再去回味一下。你看这边都是通过以前的兵器，特别放大来做成，变成了一种艺术的摆饰。这边还不错啊，专门可以给你储存你的包包的地方。这
边是一个主展厅，刚刚就从这个电梯下来的。我们到这个主展厅里面去稍稍的看一看吧。中国的门神啊，这边呢有一个粤剧的介绍，早期称为本地班，广东大区，形成于广州地区，主要流行于广东、广西、香港、澳门，并且传播到东南亚、美洲、大洋洲、欧洲等华人华侨聚集之地的地方戏曲剧种，生产以梆子、二黄为主，兼唱高空牌子，民间说唱小曲大调，在明朝成化年间就已经有了，到了清朝呢发展，到现在还保留着，但是慢慢的就会成为一种小众的艺术。这边就是讲的乐曲的源远流长，我就不一一细看了，因为上次专门来过，老实讲看也看得不是明白。小朋友在这边做笔记，这是一首船歌，这个是以前清朝的船吧。各种各样的粤剧的乐器，舞台艺术也有很多脸谱跟京剧一样。用这些舞台上的道具啊，这是以前的一些兵器啊。这边就精美了一些戏服，你看这个帽子，像古代人的这种衣服。30年代机关的布景，到50年代立体的布景，到现在的一些舞台的布景。这边有一个天井设计的不错，自然光从上面下来。这些用的各种乐器。刚刚就已经走过这边了，所以这边还是有很多的这种有光线洒落下来的设计。有这件衣服跟刚刚在舞台上唱乐曲的那位女士穿的应该差不多的。无一例外啊，这些衣服都是比较厚实的。当年啊，就没有空调的时候啊，尤其是在外面的舞台上穿着这样厚的衣服演出，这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。这可能就是一种表演，一个戏文。时代发展太快了啊，这些传统东西肯定会一直保留下去，但是你说要变成一个大众都喜欢的东西，应该也是不大可能了。
但愿它还能够一直保持下去。同治7年，在广州土木集团行业组织进行工作。这边有一些有名的人，薛觉先、马师曾、白居荣、罗品超、洪宪宇，原名邝建莲。这是洪宪宇的字啊，作为一名演员啊，写的字应该还可以。这边就是各种演员的照片。些得奖的演员照片。这里讲的是广州的戏院今昔啊，就这种城市都有它自己的一些舞台、戏院啊。那你可以拍照，好好笑。这个博物馆里面还是非常的舒服啊，外面就会热一些。好，现在呢结束在这个博物馆里面的参观，我们从这边走到外面去。